新华社北京1月10日，中央军委向武警部队授旗仪式10日在北京八一大楼举行。中共中央总书记、国家主席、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向武警部队授旗并致训词。上午10时，授旗仪式开始，官兵整齐列队，全场高唱国歌。仪仗礼兵护卫着武警部队旗，正步行进到主席台前。习近平郑重向武警部队司令员王宁、政治委员朱生领授旗。王宁、朱生领精神抖擞，向习近平敬礼，从习近平手中接过武警部队旗，持旗肃立。全体官兵向武警部队旗庄严敬礼。这是武警部队首次有了自己的旗帜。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吴谦：中央军委决定授予武警部队中国人民武装警察部队旗，是为了更好地激励武警部队官兵履行新时代使命任务，永远做党和人民的忠诚卫士。武警部队旗的寓意：武警部队旗上半部保持八一军旗样式，寓意武警部队诞生于人民军队的摇篮，传承着红色基因，表示武警部队是党领导的人民武装力量的组成部分。下半部镶嵌三个深橄榄绿条，代表武警部队当部维护国家政治安全和社会稳定、海上维权执法、防卫作战三类主要任务及力量构成。武警部队旗下半部三个橄榄绿条有说法：武警部队成立于1982年，包括内卫、黄金、森林、水电、交通等部队和边防、消防、警卫部队，在此之前并没有旗帜。此次授旗仪式后，武警部队首次拥有了自己的旗帜。武警部队调整建制归属，根据中共中央关于调整中国人民武装警察部队领导指挥体制的决定，自2018年1月1日零时起，实行中央军委武警部队部队领导指挥体制，武警部队归中央军委建制，不再列国务院序列，确保党对武警部队绝对领导的重大政治决定。其中提到，武警部队从组建伊始就明确定性为国家武装力量的组合部分，受中央军委统帅，其后因形势任务和力量构成的变化，多次调整领导管理体制，但武警部队主体的武装力量属性始终没变，中央军委对其实施统一领导指挥式内在要求。其实，在1982年之前，因形势任务和力量构成的变化，武警部队就曾多次调整领导管理体制，名称也先后历经了中国人民公安部队、中国人民解放军公安部队、中国人民解放军公安军、人民武装警察部队等多次调整。授旗仪式后，习近平致训词，他指出，党中央决定调整武警部队领导指挥体制，党中央和中央军委对武警部队实行集中统一领导，实行中央军委武警部队部队领导指挥体制。这是党中央从全面落实党对全国武装力量的绝对领导，坚持和发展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军事制度出发做出的重大政治决定，对实现党在新时代的强军目标、推进国家治理体系和治理能力现代化、实现党和国家长治久安具有重大而深远的意义。习近平强调，武警部队是党领导的人民武装力量的重要组成部分，在维护国家安全和社会稳定、保卫人民美好生活中肩负着重大职责，在维护政治安全，特别是政权安全、制度安全中具有重要作用。要坚决听党指挥，全面贯彻新时代党的强军思想，坚持党的绝对领导，坚决听从党的号令，强化政治意识、大局意识、核心意识、看齐意识，永远做党和人民的忠诚卫士。要加快建设发展，全面贯彻总体国家安全观，按照多能一体、有效维稳的战略要求，加快融入全军联合作战体系，加快构建军地协调联动新格局，加大改革创新，提高质量效益，努力建设一支强大的现代化武装警察部队。要聚力练兵备战，全面贯彻新形势下军事战略方针，始终保持高度戒备，大抓实战化军事训练，扎实做好执勤除突、反恐维稳等各项工作，坚决完成党和人民赋予的新时代使命任务。要坚持依法从严，全面贯彻依法治军、从严治军要求，
弘扬光荣传统和优良作风，狠抓正风肃纪，反腐惩恶，纯洁政治生态，凝聚强大正能量，努力在武警部队光荣历史上谱写新的时代篇章。